最近去太多地方了，哪种？粉丝自己怎么啊？这太好了吧！我们才下车耶。遇到小粉丝，刚刚才刚到高雄这个地方，就遇到两个小粉丝。才刚上完厕所出来就被吓到，刚出来阿谦，不是啊？什么？我也发生什么事情了？其实有时候在捷运上面也会遇到，希望那时候发型没有很乱啊。其实现在，就我刚刚在车上睡觉，你知道吗？刚睡醒，头发应该还蛮乱的，还没整理，你知道吗？还蛮惊讶的。特地跑来吗？没有，刚好今天，然后他们 FB 上面知道你们要来。是啊，还有吗？还有。清明。没有，我吓到有点失神了，没关系，没关系。对，他吓到，他吓到不像阿谦了，没有人认识了。有人推荐呐、啊，然后我就去看一下，就发现哎、欸，好像每天看一下不错，然后就发现说他们有趣，然后就变成他们的 fan 这样子，粉丝这样子。对啊，就是因为我哥啊，他也是一样看，然后我也是跟着他一起看啊，发现他的那个片也是很好玩啊，很有趣。害怕哦，快鼓励阿神哥哥。八神哥哥加油好不好？八神加油，他很怕哦。他要上去先上麦。哎呦，快动啊！等一下，他是先走。对的哦，对的哦。啊，一二三。好。为什么？这种我真的没有办法。为什么第一个叫完最后不下？哎，不是。他还会抓上去呢，在下。我们先看几趟，他刚刚一次了是不是？对，他刚一次了，你就知道你要忍几次，有没有？这是第二次，第二次。太高了啦！他第二次比较高哎。他第二次比较高。至少极限。
蛮极限的、啊。我可以玩那个吗？玩那个就湿了。可以玩那个吗？我想玩那个。谁想玩那个、啊？确定这个安全吗？我们不是很确定耶。至少他要有东西抓啦。等一下应该 全程都是这样子啊。好了，队长就是队长，你看我了。哎、欸，我现在没有办法转头看你，我要看出头了。只有，你可以牵着我的手吗？需要把我的手臂借给你。要，需要要。来，我抓这边就好了。哎、欸，小鸟依人的感觉，你知道吗？没办法，这个我没办法 hold 住的，你知道吗？不要跟他对话啦。